原标题：节目回看通过闯关东看古代交通工具。现如今，人类交通工具多种多样，通过海陆空三种方式选择不同的交通工具。而中国交通工具的发展史更是折射出了国家日益的强大。而在自然灾害时期，闯关东的人们其出行方式又是什么呢？就让我们领略一下那些年路上人们的状态吧。在300多年的岁月中，超过了3000万的民众为了躲避饥荒和战乱，举家动迁，他们从关内迁徙到了关外。这里的关就是山海关。山海关是连接华北与东北的咽喉要道，自古为兵家必争之地，因其依山经海，得名山海关。山海关作为闯关东的地标，成为了一道闯关东者生死劫难的渡口，一座闯关东者魂牵梦萦的关城。它是一条闯关东者的必经之路，一条通向梦中美好生活之路。主要交通工具一个闯字韵有冲突，含有矛盾，一个欲走即非走不可的现实矛盾。在饥荒逼迫背景理想，跨越山海关到达关外，并不意味着艰难生活已经过去，这可能只是闯的开始。详细交通工具介绍：独轮车俗称手推车，由于它行驶时叽啦叽啦响个不停，所以还被称为鸡公车。据史料记载，独轮车的发明时间可上推到西汉晚年。由于车子只是凭一只单轮着地，不需要选择路面的宽度，所以窄路、巷道、田埂、木桥都能通过，其运输量也比人力负荷、畜力驮载大过数倍，因此是人们在闯关东时常用的交通工具。而这种独轮车可以利用麻绳控制上面风帆的方向，利用风力来节省人力。骡车是晚清时期非常重要的一种交通工具，主要靠它来运输货物，奔赴关外。而骡车上面如果加了一顶轿子的话，就是轿车了。但在古代，无论是皇亲国戚还是稍有身份的官宦人家，无论是载人还是运货，都是使用2轮马车，很少见4轮车的身影。原来中国古代没有4轮马车的根本原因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中国人一直没有解决4轮车的转向问题。中国人的4轮车是简单的将4个轮子安装在一个固定的车架上，因此无法转向。这种马车虽然有4个轮子，但却无实用价值，而马车的速度仍然不能令人满意。一辆马车在当时最好的公路上行驶376千米，最快也要走23个半小时才能到达。木筏是用长木材捆搭成的木排，是一种简易的水上交通工具。在南北朝时，木筏已经有过战争中使用的记录。在闯关东时，伐木工人不但要负责木材的砍伐，还要负责木材的运输。在当时，就是通过木筏将木材由上游运送到下游的指定地点的。当时的木筏排头最宽的达到了6米，最长的木排达到了65米。除了木筏，船只则是闯关东时期富人们主要的水上交通工具。民国时期，陆路交通工具快速发展起来，想迁移的人们可以享受免费或者是折扣价搭乘火车到外省谋生。人是文化和信息的载体，人的流动也就是文化的流动。闯关东是血泪的浸染，情谊的传承，是一部用生命写就的大历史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